Mix 先前到美国洛杉矶参加 KCON 演唱会，精彩的演出让粉丝都看得非常开心。Keep your eyes on Mix and send lots of love. Yeah. 没想到在演唱会结束后 ，Mix 参加了相关工作人员及媒体的见面会，遭遇到了一名美韩混血的娱乐制作公司男经理，直接向收敛打招呼，并直接开始晚餐邀约。This is Mix. We're gonna ask her out to dinner in Korean. Here we go.Mix 全员平均才17.7岁，许多成员都未成年，遇到如此的场面也让粉丝十分的气愤，希望 JYP 可以有更好的安全意识，别让女孩们暴露在不安全的环境当中啦。Okay.